一般选用靠中间的滑槽进行安装，用于锯片垂直切割；靠边上的滑槽则用于锯片45度倾斜切割。调节螺丝时，膨胀圈开口附近位置长缩比较明显，一般以这个位置接触滑条，但要避免膨胀圈开口正对着滑条。调节的结果无旷亮而又移动顺滑为最好。将电源锯进刀调至最大，收起保护罩并固定住，尽可能使电源锯前后间隙相等。移开5毫米，观察固定点选在什么地方合适。压板丝杆应选在与底板上的组件无位置冲突，且尽可能靠近电源锯底板4角的滑槽里。用小铝条作为辅助工具，调节锯片与导轨边缘平行。压板的2只压角背头向下抵在底板上，压电源锯的一只略短一些。元宝螺母尽可能压在压板的正中间，2只压角都要蹬实，不可悬空，用手拧紧即可，不需要使用工具。防爆块上锯螺丝孔远的一端靠近导轨边缘，反过来装是错误的。锯片应切到防爆块宽度的一半位置。抬起锯片，防爆块与导轨边缘保持 0.5 毫米间隙。在导轨和防爆块下面垫一块木板，可以让切口更整齐。锯片缓缓压到底。设置时，如果只是挑对准锯路的右边缘，实际切割时，对线后锯路在划线的左边；如果只是挑对准锯路的左边缘，实际切割时，对线后锯路在划线的右边。不管对左还是对右，2只对线器应该保持一致。